这啥过渡呀？我操，两场单打比下午两小时还累，我操。
春卡漏的呀，我操！好球！哎呦，奥特曼！还没赢啊！我看你赢了好多球了呀，哥。刚回来吗？刚回来。线上有个傻逼干了一个很，把我从4点拖到了6点。应该差不多比赛。哎呀！哎，我操，这都没赢吗？姐夫领先这么多。他领先，他领先。啊，他秒快赢好多球啊！他领先。打贝利斯不是面太脑。来吧。两个失误，刚刚一个失误，今天一个失误。差不了两个。接着来了一句，热身结束了，运动好打了。他失误也很多，很多下网啊、出界啊，一大堆又好。你看为什么我让 Vivian 来嘛？对，我其实让他给我送衣服。哈哈哈！我也没想让他来。
我操！